你好啊，我今天非常荣幸啊，非常幸运，经过这个裕达商职，然后看到你这个这个卖素食的海苔饭卷的小店，那我想请你跟我们说明一下你这个有些什么特点？哦，一般的饭卷啊，可能在吃起来口感上，它比较不能放的时间久，那吃起来就好像饭团里面夹油条一样啊，放的时间长那个油条就软掉。那我们吃起来的话，我们的香酥吃起来，你放了三四个小时吃起来还是酥的。对，那一般素的加工食品比较多啊，我们自己研发出来大概有很多种，都是当天现做的，没有加工食品，都是天然的食材下去做。可是不好意思，因为我看到你这个上面写着素尾鱼啊、素肉、素熏鸭啊、这个家里鸡、沙茶牛，这些是属于看起来，对呀、我觉得是加工的。我是说像生鸡蔬果照烧，生鸡蔬果照烧菇，然后冰酿莲藕、韩式泡菜，这个都是我们自己做的。哦，所以香那个牛蒡香笋应该也是吧？那个也算加工食品，对。牛蒡香笋怎么会是香笋？算加工的。这样是不是？所以你自己做的是有生鸡蔬果、素照烧菇、冰酿莲藕、韩式泡菜四样。对，这个是我们自己做的。是。那你可以讲一下这个，有些这四样呢，譬如说韩式泡菜跟照烧菇，看起来这两个素照烧菇是看起来是很特别的，可以告诉我们大概是怎么样一个做法吗？是用烤的吗？还是？不是，基本上也没有很特殊啦，就是说我们在炒这个香菇的时候，第一个香菇有一种菇的那个味道，我们要先分两次炒，你先把那个菇的味道，香菇味就不会那么那个菇的那个，他们讲那个叫菇的那种，那个算什么味道？香菇有本身有一种菇的那种味道就不会那么重，然后再下去调味，下去炒，它其实不会说。因为最重要东西食材，我觉得本身食材比较有关系啦。你就食材都用当天的，炒出来应该都不会炒到哪里。对，我看到那上面有两个不同的形状一个是三角形的，一个是包起来的，这两个有什么不一样吗？三角形的话，它就比较不能放，就是大概买回去大概一两个小时就要吃了，那它只是包法不一样而已。那海苔卷的话，就是比较可以放的时间比较长。冬天的话，甚至可以，早上可以放七八个小时，都还 OK， 而且口感是不会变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普通那个，因为我们香酥跟海苔，我们也有给它做隔离。对，是因为隔离的关系。对。好的，我看到你这边有一个做法，就是说吃的时候要拿掉，所以表示说，因为它隔离了，所以它就可以像要吃的时候再把那个内膜抽起来。是，对，是，所以就有这样一个好处，可以放那么久。对，没错。那你刚刚有讲到那个冰酿莲藕是怎么样？可不可以讲一下？是甜的吗？不是，它那个是用黑醋跟冰糖，下去炒的，这应该是甜的，酸甜，有点酸甜。然后，但是吃的时候我们是炒好以后，然后放在冰箱，然后吃起来就脆脆的，然后是冷的，吃起来很清爽。可是你的饭是热的还是冷的？一般来讲，我们是看客人。包法不一样。假如说这客人要比较久吃，我们要用冷的饭下去包，他当场吃才用热的饭下去包。假如说他因为他要晚一点吃的话，因为你饭有热气，你要是马上包的话，
你的菜小黄瓜都会软掉，口感就会变得很差。所以说我们会问客人说，哎，你是不是要放的时间比较长，假如你要放时间比较长就要用冷饭下去包。是是是，对，我看到你这有很多不同的菜单，可是包法是一样的，所以是不是说差在主菜？就是这里面的第二项是不是？就这个是素尾鱼，素尾鱼嘛，就是第二个把它换成不同的东西，就造成不同的。对，配菜，配菜的话，它里面有基本的配菜，就是玉米、小黄瓜、生菜，还有香酥、美乃滋，这是它的配菜。哎，所以配菜都是基本的。是，了解。那我这边也看到有一个素的味噌汤，素的味噌汤看起来非常的浓郁，我刚喝了也很好喝。好，谢谢。而且也非常的实惠，才18块，实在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平价的价位。是薄利多销啦，就是因为很多吃素的人啊，我觉得他们都本身都蛮节俭的啦。对啊，我们尽量就是啊，现在的时机也不好，我们尽量都是说，像我们加饭可能也不用钱，加饭也不用钱，加饭不用钱。哦，对啊，我们尽量能够让人家吃饱。是，对啊，其实差没多少钱，就是对啊，薄利多销。是是是，好，我也非常感谢你接受这个访问，我觉得这是非常如果我开同学会什么，我买这个不加起来，刚刚我买了一个。加起来才多少钱？56块。56块。饭卷跟一个味噌汤。对。才56块就可以吃饱一顿饭，你看看多么多么的实惠了啊！好，谢谢你，谢谢。不会，谢谢。